女士们、先生们，大家下午好。我是联合国妇女署中国办公室项目分析员王青，也是本次的活动主持人。首先，热烈欢迎大家来到2022年度联合国妇女署中国区父权与妇女原则 WEBS 奖项颁奖典礼现场。从2020年起，联合国妇女署在欧盟支持的 We Empower Asia 项目下，推出了第一个亚太区 WEBS 奖项，表彰私营部门为实现性别平等而采取的与 WEBS 相一致的行动。今年为该计划的第3届，由澳大利亚外交贸易部支持。今天的活动将揭晓2022年度中国区 WEBS 奖项的获奖企业名单，展示推动性别平等的良好商业实践。会议结尾还将开展知识分享活动，借着今天 WEBS 申请企业代表都在的机会，增进对性别和性别平等的了解。首先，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有请联合国妇女署中国办公室伙伴关系专员杨瑞侃女士上台做开幕致辞。各位尊敬的嘉宾，大家下午好。今天非常荣幸能有这个机会呢，代表这个联合国妇女署中国办公室，欢迎大家参加今天的这个2022年父权与妇女原则奖项的这个颁奖典礼。那支持妇女收入的保障、体面工作和经济自主，是消除对妇女一切形式歧视公约、北京宣言和行动纲领等一系列国际的公约和承诺的重要内容。同时呢，它也是联合国妇女署我们在全球和中国开展工作的一个重点的工作领域。那联合国妇女署在妇女经济赋权的这个工作的一个重心，就是要推动动员企业承诺并实施父权与妇女原则，这个我们也就今天说的这个 WEBS。那通过这个 WEBS 来推动性别包容的商业实践。那考虑到企业在推动性别平等和妇女赋权中所起到的无可替代的关键作用，2010年开始，联合国妇女署和联合国全球契约办公室共同发起了那从2010年的时候开始，这个联合国妇女署和联合国的全球契约办公室共同发起了这个父权与妇女原则。那希望能够指导企业在工作场所、市场和社区推进性别平等。那父权与妇女原则是企业在2030年可持续发展目标推动中，这个能够推动性别平等的一个重要的工具。为了展示企业能够在推动性别平等方面的优秀实践，并且鼓励更多的企业加入到推动性别平等的这个行列中，2020年联合国妇女署亚太区域办公室在 We Empower Asia 这个项目的支持下，发起了首个亚太区的 WEBS 奖项。We Empower Asia 这个项目是一个由欧盟资助的为期3年的项目，旨在推动妇女在商业中的参与和领导力。项目一共在亚太区域的7个国家，包括在中国开展实施。那在这个3年的时间内，我们在所有的这个7个国家内动员了超过1000名企业，1000多家企业签署了 WEBS， 做出了这个推动性别平等的承诺。那2022年的 WEBS 奖项也获得了澳大利亚外交事务和贸易部的这个支持。那今天很荣幸能在这里和大家，我们很快要揭晓2020年的 WEBS 奖项的获奖企业名单。我们也能听到他们关于在推动性别平等和妇女赋权方面的优秀做法。我们想要强调的是，我们颁这个奖的目的不单单是这种对企业的行为的一个表彰和认可，而是我们也希望能够通过这一个奖项的这个颁奖的过程呢，能够让更多的企业了解这个父权与妇女原则，了解性别平等，并呼吁他们更多的都加入到推动性别平等的这个行动中来。推动妇女在经济领域拥有平等的权利，也一直是中国的一个优先事项。我们在宪法、十四五规划、妇女发展纲要和其他的一些法律政策中都得到了充分的强调。
企业在落实这些法律政策方面的作用也非常的重要。作为雇主，无论企业是为这些妇女创造体面的工作机会，推动同工同酬，推动领导层的性别均衡，还是支持员工兼顾家庭责任，对性骚扰表现出零容忍的态度等方面呢，企业其实都能够做出在这些缩小性别差距的方面做出积极的影响。联合国妇女署期待继续和各个合作伙伴、各个利益相关方，包括政府、企业、学术机构、社会组织等加强合作，共同推动性别平等和妇女赋权。那最后再次感谢各位专家、伙伴、领导来参加今天的这个活动，也祝愿活动圆满成功。谢谢大家。好，感谢杨瑞侃女士的精彩发言。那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的是圆桌讨论环节，主题是创建性别包容的工作场所的途径。下面有请联合国妇女署妇女经济赋权组负责人林佳蕾女士来主持这个圆桌讨论。麻烦我们的工作人员，设置一下舞台。好的，谢谢主持人。那我先请出这个环节的几位发言嘉宾哈，首先是刘晓楠老师，然后有马超老师、林波、黄明柳、Cassie， 还有高薇。好，请大家入座。好的，再次感谢大家来到我们今天的这个 WEBS 颁奖典礼哈，也感谢我们今天几位这个发言嘉宾加入我们。这个环节呢，我们主要是探讨来创建性别包容的工作场所。首先呢，我想请我们的几位发言嘉宾每个人用一句话吧，简单的介绍一下自己只要说你的名字，然后来自哪个机构。那我们从刘老师开始。我是中国政法大学人权研究院的刘晓楠，大家好。大家下午好，我是来自中国企业联合会雇主工作部的马超。大家好，我是来自中电标协社会责任委员会的林波。大家好。大家好，我叫黄明柳，我是来自普华永道审计部的人力资源主管合伙人。大家好。好，大家看到我们还有一位嘉宾是通过线上接入的哈，然后也请您介绍一下自己。大家好，我是高薇，我来自江苏苏美达轻纺国际贸易有限公司。好，再次感谢5位嘉宾加入我们今天的这个环节呢，我们时间一共是40分钟。然后主要呢会讨论2个方面的问题吧。第一，为什么推动性别平等它对于企业来说是非常重要的？我们为什么要这么做？第二呢是也特别想听大家来分享一下，就是大家在各自的工作领域有什么好的这个做法可以跟大家分享。第一个问题哈，我就从刘老师开始了。作为这个法律和性别方面的专家。您觉得中国的这个法律和政策的这个层面，它是怎么来强调企业推动性别平等的这个责任的？大家都关注了哈，那个我们刚刚胜利闭幕的这个20大报告里面，其实就有强调说，坚持男女平等的基本国策，然后保障妇女儿童的合法权益。另外呢，也强调要这个消除影响平等就业的一些不合理的限制以及就业歧视。那其实这些年呢，中国的关于性别平等工作场所性别平等相关的法律法规，其实是逐渐的越来越完善了，已经形成了一个比较完善的这样的一个体系。那包括像宪法、这个劳动法劳动合同法、就业促进法。然后呢，妇女权益保障法，还有呢，女职工劳动保护特别规定等等，其实里面都有比较
这个详细的关于如何促进工作场所性别平等尤其是保障女职工的合法权益，其实有比较完善的规定。然后呢，它也对于我们用人单位雇主他应该承担哪些法律义务和责任，其实呢也有明确的规定。我觉得呢，这个法律政策的相关的完善尤其是在最近几年，我们可以更清晰的看到它前进的这样的步伐那比如说，我们从去年才开始实施的这个民法典里面呢，就对于之前多部法律里面有规定的这个防治职场性骚扰，其实呢，它做了更具体的，我们用人单位应该采取合理的措施去预防、调查。还有呢，合理这个处置等等这方面的这个义务。那我们现在呢，妇女权益保障法呢正在进行修订，现在呢这个3审稿正在审议的过程中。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妇女权益保障法这个修订，它对于用人单位在这个消除就业歧视然后呢消除职场的性别暴力、性骚扰这方面，其实是做了更明确的一些规定。比如说，在防治职场性骚扰它呢这个在用人单位它的具体的防治义务，其实是做了更明确的列举的规定。而且，如果说用人单位没有履行防治义务的话，他应该承担什么样的法律责任？那这一次呢，法律里面其实也做了更加详细的完善的一些规定的。然后呢，所以说我是觉得，其实，在法律政策方面是给我们雇主如何来履行自己这个促进工作场所性别平等这方面的义务，其实是有一个相对比较明确的一个指引。好的，感谢刘老师这个详细的介绍就是我们也听到，就是推动性别平等呢，它其实对企业来说不是可有可无的，是我们的就是很多这个法律和政策的一个要求。下面呢，我想问马超，马超老师呢，他是来自中国企业联合会。那从您的角度，觉得企业为什么要来推动性别平等，而就是支持企业推动性别平等呢？为什么也成为你们就是作为企联的一个工作重点？首先刚才呢，就是小南教授提到了，就是我们刚刚召开的这个20大的胜利召开呢，就标志着我国呢进入一个全面建设现代化国家的一个新征程。那么习总书记在20大报告里面明确也提出了我们关于这个男女性别平等、关于保护妇女儿童合法权益，还有家庭更积极的家庭支持政策。这个呢，为我们今后的5年甚至更长的一段时期内呢，推动性别平等工作呢，有一个非常纲领性的一个指引，明确了这个方向。我觉得对于我们推动这项工作呢，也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支持。我们大家知道呢，企业呢，它是我们市场的一个主体和社会的细胞，那么它是连接亿万家庭和万千社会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纽带。那么对于贯彻落实性别平等工作这项工作呢，发挥着越来越重大的一个作用。那么据我们今年呢有一个统计，国家市场监管总局的最新统计，4月份的一个数据。那么现在我们国家的市场主体的数量呢是达到了1.58亿，那么企业的数量呢达到了4800万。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他们就是这个数据显示了企业在我们整个推动这个性别平等工作中呢发挥重要的作用。那么我们认为为什么重要呢？可以从3个方面来看。第一个，首先从企业层面来看呢，我们如果企业制定了一个战略性和包容性的这种性别政策，能够激发员工的这种他的工作敬业度和积极性，然后吸引到更好的人才，能够促进我们企业的整个竞争力，促进企业的这个可持续长远的一个发展，这就是非常有积极的意义。那么今天我们也特别有一个颁奖仪式，那就是褒奖这些获得 WEBS 奖的这些企业，包括咱们普华永道苏美达今天的作为代表，他们呢这些公司呢已经把这些性别平等呢纳入到企业长远发展的一个战略的高度去推进。
那么他们已经可以说也尝到了这个性别平等工作对于推动企业的品牌建设，包括履行社会责任、树立更好的国际社会形象，对于企业更长远的发展呢，我们觉得是非常有利的。第二个呢，我们认为，如果公司推进性别平等工作的话，能够积极的，就是给员工能够创造一个更好的平衡工作和家庭生活的一个机会，那么能够促进咱们家庭的这种和谐，能够抚养老人，能够照顾这个儿童，这样呢能够促进我们的家庭和谐，能够为我们的这个员工的进一步的发展呢，创建这个更好的这个身心的环境，也能够促进我们企业的发展。那么更进一步的来看的话，对于我们整个社会呢，能够传递一种积极正向的一种正能量，能够促进我国整个社会的这种和谐发展，推动我们的这个经济社会的这种全面的一个进步。我说对于对于我们整个国家高质量发展实现这个中国式的现代化呢，都能够贡献积极的力量。好的，好的，谢谢马超老师。刚才呢给我们就是详细的介绍了企业推动性别平等的好处哈，不管是对个人还是对家庭、对社会都是有特别重要的意义的。下面呢我想请教凌波。我们知道哈，就是ICT 行业呢，它一直被认为是一个男性主导的行业，而电子标协呢，其实在这个行业做了很多推动性别平等的这个工作。所以想问一下，就是您是为什么觉得就是作为行业协会要去来推动性别平等的？谢谢。好，谢谢佳磊的问题哈。我先介绍一下中电标协，它是就是1993年是成立的，它是民政部批准的1级的行业协会。然后中电标协的社则委呢是2011年成立的。那中电标协呢，就是社则委呢，它是一个行业类的社会责任交流和分享的这样一个平台。那么为什么在电子信息行业特别关注性别平等问题呢？因为在电子信息行业的企业呢，特别强调的一点是创新。那创新有一个特别重要的一个基因，就是创新一定要多元化，因为单调的重复和这个简单的这个这种就是说统一的价值观是不利于创新的，而性别的这样一种多元化，在创新当中是有非常积极的这样一个作用的。那在电子信息行业的一些领先企业当中，比如说 Apple 然后佳能、英特尔等等哈，就是说这些领先型的电子信息企业，他们其实是非常关注性别平等，并且他们有非常多的实践，因为他们觉得支持这个女性的这样一个参与，对于企业的创新是有一个至关重要的作用的。事实上也证明，就是关注了这样一个就是女性的这样一个参与，我们的这样一个性别平等的这样一个融入。那么企业的竞争力，它的这样一个生产效率是得到提升了的，所以对于企业其实是有实实在在的好处，不仅仅只是一个理念的这样一个升华，它其实对于企业的竞争力、生产力都是有直接的这样一个推动作用的。所以呢，我们也是因为这样一个原因呢，就是从2020年起，就跟联合国妇女署一起来携手来推进一个项目，是在电子信息行业里边来推进性别平等的这样一个项目。那么项目实行2年多以来呢，取得了非常好的这样一个成果。谢谢。好的，好，谢谢令波。我觉得你提到特别好的一个点，就是多元化它对于创新的这个推动作用。好，下一个问题呢，我想来问来自 PwC 的黄明柳黄女士。我们知道 PwC 呢一直以来也特别关注性别平等。所以想问一下，就是首先为什么你们会对这个问题特别的重视？第二呢，就是通过您的观察，觉得推动性别平等那给企业到底带来了什么样的好处，或者带来什么样的变化？好的，谢谢主持人的这个问题。我觉得这个问题确实从企业的角度，我们也是深有体会。因为对于推动这个性别的平等，包括培养一个多元化、包容的这样一个企业文化，为所有人呢能够创造一个非常平等的一个职业的道路和发展的方向，一直是我们普华永道的关注的一个重点。那么公司在我们中长期的多元化的奋斗目标之一呢，就是为大家不管你的
无论你是什么性别，你都有一个平等的这样子的一个发展机会。那么实现这个性别的一个平等，创造对于我们创造这样一个多元化、一个包容的一个文化，其实也是一个根本。那么，就像刚才那个丁老师也提到，这个对于我们吸引人才，提高我们的长期的竞争力，实现可持续的发展是至关重要的。对于我们企业来讲呢，有些时候会是觉得性别平等呢，是不是一个简单的一个企业的社会责任？其实对我们来讲，它远远不只是一个企业的社会责任，它产生的这个效益和对我们的竞争力，其实是可以用数字来给予衡量的。因为根据很多的一些就是咨询公司的一些研究报告，就是世界前500强的企业，那么对于职场的性别平等的投资是可以来真实的提高我们的生产力，提升我们的组织的效率、投资回报率以及我们的这个消费者的满意度。那么在我们呢，在公司在推动这个性别平等，培育多元化包容的文化中呢，我们也是吸引了众多的我们的一些优秀的人才，加入我们的队伍，和我们一起来助力中国的经济的发展。在中注协上个月已经公布了21年的就是排名，我们也是很高兴呢，就是普华永道呢是连续19次排名第1。其实排名第1，我们作为一家事务所，我们最重要的就是人才，就是人。那么这里面呢，也是侧面的印证了我们在性格平等方面做得比较好的企业，其实是从业绩里面是可以有所反映的。那么我们每年呢也会做一个员工的满意度的一个调查，那么我们有几十个问题，可能接近100个问题，交给每一个员工，然后让他们来评价他们的这个满意度。在近年来，我们的这个参与的这个评价的结果可以看出呢，普华永道的归属感在 F21年的时候是80%，那么在 F22年今年其实得到了进一步的提升，也就是86%，包括员工愿意在普华永道工作，包括他们是这个有参与感的这种，都是达到了85%，是最高的这个水平。其实从这个里面呢，也是印证了侧面印证，我们是在这个性别平等的领先的这个企业呢，其实员工的满意度其实是会更高的。刚刚提到呢，就是我们对员工的这个敬业的这个调查，其中我们有一个维度呢，也是包容性的这个指数。这个包容性的指数呢，我们也看到每一年呢，我们这个评分是在逐步上升的。最新的调查问卷中，我们也达到了86%，也就是说，证明了我们的员工对于我们这种包容的多元化的文化，我们做出的努力，大家的一种认可。在普华永道呢，我们的女性员工的占比呢，差不多到60%，我们是差不多到60%，所以和很多公司一样呢，其实虽然我们的女性的比例比较大，但是我们的高级别的岗位上的女性的这个领导呢，其实也这个不足，是否是一个挑战？这也是我们一直面临的一个问题和挑战吧。应该是说，经过我们不懈的努力呢，在我们今年我们在我们的合伙人的晋升里面呢，其实我们的女性合伙人已经达到了45%，其实就这个是一个很高的一个比例。然后我们在经理和经理以上的级别的晋升呢，达到了57%，我们的女性所占的比例。所以通过这些数据呢，可以看到我们在挖掘女性领导力，包括去推动这个平等的这样一个职业的发展，晋升机会也做出了很多的成效。同时呢，我们也是在这种不同的性别的同工同酬，其实多维度我们都在每一年都在做一些分析，能够确保我们的同事就是在这个性别方面都不同的这个性别，其实他们在这个报酬方面都是达到了一个非常公允的一个水平，好吗？谢谢。好，谢谢黄律师的分享。我们听到一个就是很重要的点哈，就是推动性别平等是可以帮助来吸引和留住人才的。下面呢，我想请教苏美达的高威总。
我知道就是苏美达一直是比较关注员工的这个照料责任的，就是不管男性员工也好，女性员工也好啊，他们照顾家庭、照顾孩子这样的一个责任。那想请教一下，就是你们是怎么关注到这个问题的？以及为什么解决这个问题呢？对你们公司很重要。好，谢谢。谢谢，感谢主持人还有各位嘉宾。其实苏美达轻纺公司我们是在1996年就已经成立了，然后在20多年的发展过程中，也是得益于国际集团和苏美达股份的平台支撑，我们是业绩增长、业绩持续增长的同时，也形成了一个非常优秀的一个文化体系。可以说两者是互相促进。刚刚也有嘉宾提到，其实两者是互相促进，然后形成了一个良好的一个局面。然后纺织服装行业，大家可能知道，我们是一个劳动密集型的行业，所以人比较多。所以从06年开始，我们开始去确定我们的企业文化体系的时候，公司就把帮助员工成长成功，一直作为了公司的明确为公司的一个使命。然后也是秉持这样一个优秀的文化理念，公司就高度关注员工的发展和员工的就是生活啊各方面的一个需求。所以在公司层面来看的话，不仅我们的人力资源部、工会，还有我们有专门的企业文化委员会等多个部门，他们会长期的联动，然后会覆盖了员工的关怀啊、培训啊、成长等等一系列的工作。其实慢慢的随着文化的深入，其实我们各个部门以及我们的下属企业，他们也会结合自己的实际，然后去积极践行，然后关爱员工的很多活动也会亮点频现。然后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会发现一个点，就是其实蛮值得大家去关注的，就是可能很多人会觉得，尤其是女性，但其实男性也存在，那就是如何去平衡工作和家庭，越来越成为很多人热议的话题。我们也经常会看到很多优秀的人才，他们因为没有办法兼顾家庭和工作，所以他们的职业规划会比如说不清晰啊，有的甚至会放弃自己的就业和梦想，然后退归家庭。但是退归以后，我们去跟踪这样的一些人，也会发现，其实从他个人的层面，他往往会觉得，自己自身可能会跟社会脱节呀，个人的成长停滞。社会和企业层面来看的话，我们会发现有大量的优秀人才在流失，一定程度上其实也影响了企业的发展，影响了整个市场的一个活力。所以从这边考虑的话，所以从帮助员工成长成功、解决员工后顾之忧的角度，我们会开始去关注员工的照料责任，也因此会推出了一系列的活动，比如说我们会有富足有爱的亲子课堂，还会有产康的服务。我们在楼里就设了一些产康服务，然后还会在疫情期间，我们会组织一些日用品的团购，等等一些特色的项目。谢谢。好，谢谢高威总的分享。我觉得高威总提到一点特别好哈，他强调就是考虑到这个责任，它不仅仅是对于女员工的，其实对男员工也同样重要。对，好，下面我们就进入第2轮的问题。首先呢，还是来请问刘老师，就是刚才您介绍了很多这个法律和政策，那下面想请问一下，就是对于企业怎么来遵守和实施这些法律政策，您有什么样的建议？好的，谢谢。我是教法律的哈，所以说我首先要强调的，企业首先要学习和了解国家相关的法律规定，然后呢，履行自己的法律义务，这是第一点。另外呢，就是其实，在企业推行性别平等哈这个原则呢，它不是一个单一的这样的一个制度，就是我们需要做到企业决策哈制度的这个性别主流化，就是说我们要把性别平等把它纳入到企业的各个环节、各个制度之中，比如说宣传培训制度哈，我们的招聘制度，我们的这个培训啊、晋升制度，然后呢，我们的生育保障制度。甚至是一些比如说民主管理制度、集体协商制度、纪律处分制度等等，它是应该贯穿在企业的所有的制度之中的哈。那另外呢，就是我们在这个实现这种性别主流化哈和进行宣传推行这个工作场所性别平等的时候，我们又要真正的理解我们应该这个享有的这种，就是说我们的性别平等理念，我们推行的性别平等理念是什么？在这个过程中，我们要避免这个在推行性别平等的过程中，实际上它
强化了一些性别刻板印象哈和传统的性别分工。所以说呢，我们今天这个会议的下面的一个环节哈，就是说关于性别平等，博宏老师这个性别平等方面的知识分享，其实就是非常重要的。那还有呢，就是我虽然刚才发言的时候说，我们国家相关的法律制度越来越完善，越来越细致具体，具有可操作性，但是它毕竟是法律，它不可能就是说有一个非常具体的这样的一个指引哈。这个时候怎么办？我们具体应该怎么做？那这几年呢，比如说全国总工会哈，它推出了3本指导手册，一个呢是这个工作场所促进工作场所性别平等的指导手册，消除工作场所性骚扰的指导手册，还有呢创建家庭友好型工作场所的指导手册。那另外呢，就是我们的这个中企联哈和我们这个妇女署也联合呢编写了这个工作场所的这个性别平等的这样的一个培训教材。那这些指导手册和培训教材里面呢，它会把具体的法律规定把它进行细化和解读，然后呢，它也提供了一些具体的案例，然后呢，我们用人单位具体应该怎么做哈，然后具体的步骤、具体的措施，以及呢，也提供了一些检测的清单等等。所以说，我是觉得我们在履行法律义务的时候，我们参考这些培训手册哈、指南，我觉得可能也是非常有帮助的。好的，谢谢。谢谢刘老师。刘老师提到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哈，性别主流化，然后也先预告了我们一会儿博宏老师的这个培训，以及妇女署之后的一系列的这个培训吧。也希望我们今天在座的企业和线上的企业都可以加入我们。好，下面呢想再来问马超哈，就是中企联是怎么来支持企业来推动性别平等的？首先呢，就是大家可能对中企联了解不太多，我们是应该是国内1979年成立的国内的第一家综合类的经济的服务于企业的一个社会组织。那么成立以来呢，我们国家呢是在2021年呢有一个国家协调劳动关系3方机制。那么国家的人力资源和社会保障部，然后全国总工会，包括我们中国企业联合会，然后还有全国工商联呢，组成了国家的协调劳动关系3方机制的这么一个机制。我们呢在推动促进协调劳动关系的重大问题的研究、相关政策的推进，包括推动企业创建和谐劳动关系，包括这个性别平等呢，也是很重要的一个方面。我们作为一个全国的一个网络组织，各省呢都有我们的分支机构，在推动这方面工作呢，也是有10多年的工作。我们之前呢也跟国际劳工组织北京局呢开展了系列的活动。那么在座的博宏老师呢，我们其实在2004年呢，当时就推动这个性别平等主流化的课题研究包括一些项目的执行积累了很多的经验。那么我们中企联呢，在推动性别平等这项工作呢，我觉得是从几个层面来看吧。第一个呢，首先我们是要积极的反映企业的呼声，把企业的一些存在的一些问题或者是面临的一些挑战，在参与制定我们相关政策的过程中呢，给积极的反映。今天上午呢，我们召开了一个构建家庭友好型工作场所的一个政策沟通会，我们也请到了包括人社部、还有卫健委、还有全总及其相关政策研究机构的相关部门的同志，我们对如何构建家庭友好型工作场所这一块展开了深入的讨论。怎么样创造或者是构建或者优化一个包容性的、鼓励性的这种政策环境，对于企业呢是非常重要的。特别是我国推进了3孩政策之后，那么企业要履行国家的很多这种政策，那么它存在一个成本的分摊问题。那么就是国家怎么样在优惠政策方面，包括我们说的母幼的这个设施、婴幼设施，还有托幼的服务机构等等各方面的这些政策，怎么样去更好的宣传，让企业了解到，然后企业呢更好的去创造性去实践，这都非常重要。第二个层面呢，就是从资源整合，提供各种工具。我们去年呢和咱们联合国妇女署呢共同合作启动了一个就是推动性别平等的一个项目。
我们开展了就是基于2大主题，一个是消除工作场所的性歧视和性暴力，另外一个就是构建家庭友好型工作场所，这2大主题的相关的政策法规的梳理，同时开展了基于企业的性别平等工作的这个基线调查，收到了几千份的一个问卷，那么收集了企业的相关的这种诉求，然后我们的发现呢，也是能够体现出，就是说企业呢，对于这2方面的工作呢是有很大的这种需求，他们知道就是这个事儿非常好，但是不知道去怎么做。我们这一块呢，就也积极的和咱们小南专家这边和相关机构呢，也共同编写了相关的这种教材，针对企业的这种教材，然后开展了网络培训，然后收到了很好的这个效果。同时呢，就是包括咱们妇女署这边的 Webs 的一些资源的工具啊，包括全总的几套手册呢，我们都综合的利用，然后呢，为企业呢，如果想开展这方面的工作呢，我们提供一个资源整合的一个工具包，然后让企业呢能够了解政策怎么去操作实施呢，都提供一个更好的一个方面。大概从这2方面。好的，谢谢马超。下面想来请问凌波，你们行业就是在支持 ICT 这个企业来推动性别平等方面呢，做了什么样的一些工作？好，谢谢。我们做的工作呢，就是简单来讲，就是说，主要是基于我们2020年跟联合国妇女署，也就家里这边的这样一个项目，就是在电子信息行业当中来推进性别平等。那我们主要做了这以下几方面的工作哈。第一个呢，是我们要修改行业内的这样一个相关的这样一个标准。那我们是选择了我们电子信息行业当中的。叫做电子信息行业的社会责任治理水平的评价指标体系，我们叫16003的这样一个标准的修改。我们在这个标准当中融入了我们 Webs 的这样一个7项原则，在平等雇佣、反歧视和这个反性骚扰以及就是平衡工作与生活，还有支持女性供应商等等方面都融入到这个标准当中。并且去年呢，我们第一次尝试用这样一个新加入的标准来评测行业当中企业的表现。那么我们今年呢，就是说又继续的对这个企业的这样一个表现进行了评测。那么最新的数据呢，我们可以看到各个方面都有所增长。就是说去年的话呢，只有144家企业。是有这个就是平等雇佣，就是我们在雇佣的时候，就是这种对于性别的这种不歧视的这样一个政策的。但是我们今年的调查呢，已经上升到了181家企业有相关的政策。那在这个反性骚扰方面呢，去年的话只有99家企业有相关的这样一个政策。那么今年我们已经有130家的企业制定了相关的这样一个政策。那在这个就是平衡工作与生活方面呢，去年只有100家企业有相关的措施，那么今年已经上升到了114家。那其他的就是这个平衡工作与生活，尤其是在创新，就是说创新的这样一个人才的这样一个激励方面，这些数据都是有所增长的。就是所以第一个我们做的工作就是这个通过行业的这样一种相关的这个标准来对企业的这样一个性别平等的这种实践来进行引导，并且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近2年的这样一个实践下来呢，我们企业的性别平等的意识是逐渐在升高并且呢，就是说也有相关的一些好的这样一些做法，就是越来越多，这是第一步。第二步呢，就是我们推动行业当中的企业来签署我们 Webs 的这样一个协议。那我们就是说，从2020年到2021年呢，我们一共有65家行业的企业签署了 Webs 协议。那么今年还继续就是我们也就是说这个今年推动到了一些大型的这个集团企业签署了 Webs 协议，也包括一些著名的外资企业也签署了这个 Webs 协议，这是我们做的第2步。第3步呢，我们在行业当中做了大量的这种分享，大量的这种就是这种培训。那么就是前后大概是覆盖到了600到800人左右的这样一个范围。第4步呢，就是我们对一些重点企业进行了1对1的辅导。
那我们选择了10家在各个方面比较突出的企业，对他们的性别平等的这个实践进行了1对1的辅导并且在各个方面都有所提升最后一步呢，就是我们还在行业当中利用行业当中的这个媒体平台以及行业当中的一些这个新媒体的渠道，然后也联合这个一些社会上的这样一个机构，比如说金蜜蜂。那我本人也是怎样天下的副总裁，有这样一个身份，所以也利用了金蜜蜂的这样一个就是这个传播平台，我们也大力的在宣传就不停的有各种的这个关于性别平等的文章这个相关的这样一个就是微信、微博，还有相关的这些观点。那也在去年年底的中国电子信息产业的这样一个行业的这样一个年会上。也邀请到了我们联合国妇女署的佳蕾女士来进行分享，就是来推广传播性别平等相关的这个这种先进的理念给行业类的企业。我们通过做这几件事情呢，在行业当中来推动性别平等，目前来看是有非常好的这样一个效果的。好，谢谢。好，谢谢凌波的分享。我觉得你刚才说的特别好的一点是，就是比如我们把性别平等的这个标准加入到了行业的这个指南当中，但加入进去以后呢，其实也在不停地进行这个监测，去跟踪这个数据的变化。对，好，下面呢来问这个黄女士哈，我知道 PwC 呢也有很多推动性别平等的这个做法。我自己印象比较深刻的一个是多元化的采购，然后第二个呢是就是在我们这个高级的这个领导层的它的绩效考核当中是把性别平等加入进去的，所以想请您分享一下就是在这方面的做法。还有哈，就是刚才工作人员提醒我们时间到了，所以请下面的那个嘉宾可能好的，好，谢谢。其实我们从2020年开始呢，我们管理层就承诺要推动这个供应链的这个性别的这个平等，积极影响我们的供应链上下游的企业，然后能够以促进整个的这个商业和市场环境的这样一个性别平等的文化。那我们制定了具体的目标，还有一些计划。那我们在2022年，就今年年底呢，就会推动这相关的措施。明年呢，我们就会来评价我们的这个措施的情况是怎么样。那么具体的行为呢，主要是包括2方面。第一个呢，就是完善我们的供应商的这个评价标准，要将这个性格平等相关内容加在我们甄选我们的供应商的这个评价体系里面进行定期的评估，然后另外呢，我们同时也给他们提供技术支持，让他们能够帮助我们的供应商能够提升这个意识。那我们自己呢，就是也有一些 KPI， 就是在我们的，那我们设定的 KPI 呢，从5个维度，因为包括是女性合伙人的晋升比例，包括女性的晋升比例和雇员总数的我们的女性的比例。经理级别以上我们的招聘女性的比例，还有我们的最高管理层后备人才的女性比例，还有我们的关键项目和客户领导岗位上的女性比例，从这5个维度能够是用数字化，能够去 monitor 我们整个的我们的这个进程。那么刚才也是提到，因为要做到这些中长期的这些目标，我们要分解到每一年。要完成这些目标呢，我们的领导的目标，我们领导的支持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也把这些目标呢落实到了我们的亚太和中国主席的他的 KPI 里面。那么也会通过刚才我们谈到的我们的这种各种调研，我们的这种就是参与度这种来得到一个结果。然后我们还组织了这个多元化的这个管理委员会，这个管理委员会其实不是由 HR 来做的，其实大家都是各个业务部门的一些领尖的人物，让他们参与在这里面，他们能够更好的去设定这些 KPI， 帮助我们去推动 KPI， 然后呢，怎么来评估 KPI？ 那我们有一线团队的这个参与，就能够让我们的这些能够更务实，而且呢，也能够得到一个最好的一个评估的结果，好吗？那我就分享在这里，谢谢。好的，谢谢黄女士非常详细的这个介绍。那最后呢，我想再来请教苏美达的郭威总。我们知道企业它对于为人父母的这个职工的支持是特别重要的。那也想请您介绍一下在这方面的一些具体的做法，谢谢。
不好意思，我们这儿现场的听不到声音。哦，现在可以吗？不好意思。现在可以，现在可以。是这样的，就是我们也是基于公司的一个使命，然后我们也是推出了相关的刚刚主持人讲的一系列的活动。我来分享几个吧。其中我们会发现，就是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同样的感受啊，就是孩子的课余时间其实是比较让大家担忧的一个普遍难题。因为我们会发现，其实老人就是在家的老人有人接送孩子，但他们往往没有办法去辅导作业。但是而且辅导班呢，它又是一个双刃剑。之前有的时候其实就是一把双刃剑，就是现在没有了吧？其实很多家庭也会发现，就是课后的托管是一个大的问题，特别是在疫情发生以后，孩子离校以后的时间其实是困扰了很多职场人员的。所以我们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就积极的行动，我们去整合了属地的政府，以及当地的一些优质的教育资源，就是我们的学校，然后也联合了我们周边的一些优质企业，然后共同向员工推出了父祖有爱亲子课堂。我们的小朋友们就是可以根据不同的年龄段，然后分班教学，就是他们会去学校，而不是在我们各自的场所里面。然后我看了，当时我们做课程的时候，我们也看了一下课程，就除了日常的一些教学，因为有正规的老师教他们嘛，然后还会有动静皆宜，还会有比如说一些艺术鉴赏课呀、音乐课呀、科学探索课呀，就是所以项目一旦推出，然后我们的员工家长就都普遍的反应就是比较受欢迎，因为他们反应就是一方面是方便嘛。因为孩子放在那边也放心下班去接，然后第二个也特别放心，然后同时呢，课程质量也超预期。他们有的人也开玩笑的是说，我在外面去报一个补习班，报一个这种艺术鉴赏啊什么的，其实还不一定找到这么好的老师。所以这活动推出以后，一直是好评如潮。然后再比如的话，就是像疫情期间，我们有些学校，比如说会停课嘛，肯定很多人都会遇到这样的问题，包括需要孩子们在家里上网课，但是这时候其实很多老人是没有办法去帮孩子上网啊，做这些事情的，所以孩子经常会没有人照料。然后员工当遇到这些事情的时候，可能电话也不断，然后他们也其实没有办法非常安心的去工作。于是这时候我们公司就提出了允许就是学龄儿童的父母可以选择居家办公，然后事实证明呢，就是在灵活的时间管理下，员工其实反而不仅能够兼顾好工作和生活，而且他们的积极性和主动性是明显提高的。我们虽然提出的是叫居家办公，但是我们会发现，其实很多员工他们实质上选择的是叫错工上班，他们会错开学校上课以及家里面没有人照顾孩子的时间，然后在其他的时间就自觉到公司来上班和工作，完成必须在公司完成的一些工作。所以这个举措其实当时也是大家都觉得，公司和员工都会觉得非常好，非常人性化。然后其实我刚刚也提到，其实在公司层面我们会做一些事情，然后在优秀的一个文化的感染下吧，其实我们各个单位和部门也都会结合自身的实际去采取一些措施。比如说我刚刚讲到的父祖有爱亲子课堂，那其实我们有一些实业，我们在淮滨是有一个扶贫点的，他们相当于在乡村那边，他们是没有办法去整合政府和特别是没有办法去整合到那些优质的就是学校的资源，所以他们就整合了当地的一些教育资源，是指他们的一些老师或者是说一些有受过专业教育培训的人，然后他们在厂区里面自己开了一个父祖有爱的亲子课堂，然后孩子们放学以后就可以到工厂来，因为工厂相对来说空间还是有的，然后就给他们提供了一个固定的场所，然后聘请了专业的老师过来辅导作业，然后家长下班的时候再把他们带孩子一起带回去，然后员工也会觉得这样很安心。所以我们会觉得就是这样的一系列的活动，大家推动了以后，就是关于性别平等也好，就是关于在这些就是照顾小朋友啊、解决员工的后顾之忧方面，其实还是有很多事情可以去做的。当然我们做的还只是一部分啊。然后过程中其实我们也会发现有一个现象挺有趣的，就之前我们会以为可能这样的事情里面多数是女员工会把子女带来，因为我们公司是一个女性员工偏多的一个企业，但是我们会发现在实际的过程中，我们的孩子就是他们的父母是男女比例基本是1:1的。所以我们当时也会觉得，这个可能我们的男性同胞其实也是需要承担家庭责任的。我们其实在承担家庭责任这些方面，其实是我觉得男女是平等的，应该是也是共同的。好，谢谢主持人，我就暂时分享这么多。好，谢谢高薇总精彩的分享。最后我用半分钟哈，把我们这个环节做一个小结。
首先呢，我们再次认识到，就是推动性别平等，它不仅是一件正确的事，而且是明智的事。它可以给我们的企业、给我们的个人、家庭和社会都带来实实在在的好处。第二点呢，我们听到了很多推动性别平等的这个优秀的实践和做法，不管是我们来自企业的代表，还是企联以及行业协会的代表。像我们同事在之前的环节已经提到哈，就是我们妇女署通过 WIPS 奖项也好，通过其他活动也好，其实主要的目的呢是希望让更多的企业可以认识到性别平等的重要性，然后可以加入我们，共同来加入推动性别平等的这个行列。好，再次感谢我们今天的几位发言嘉宾，谢谢大家，谢谢。好，那我们感谢各位的精彩的分享，期待未来能够有更多的组织和个人行动起来，共同推动创建性别平等的、性别包容的工作场所的这个大的活动和大的倡议当中来。那么接下来就是激动人心的环节，2022年度联合国妇女署父权与妇女原则 WIPS 奖项中国区颁奖典礼环节，正式开始。首先，请大家观看 WIPS 奖项介绍视频。As we embark on the next decade of the Women's Empowerment Principles, or so-called WEPs, we are celebrating this milestone by honoring business action to empower women in the Asia Pacific. For those who have been making continuous effort, this is the time to showcase your progress and achievements and to champion for sector-wide change. 2020, marking the anniversaries of the Women Empowerment Principles and the Beijing Platform for Action, is an important milestone for driving corporate action on women's equality and inclusion. We now not only have the momentum, but also the power to take our actions to the next level. Harvard is honored to partner with the UN Women Asia Pacific Office in hosting the first UN Asia Pacific WEPs Awards, highlighting outstanding contributions towards gender equality is vital. Because success inspires success, and equality is a strategic key to continued growth and stability in our region. As CEOs, directors, and leaders of industry, many of you have developed and strengthened gender-inclusive practices, programs, and actions. These inspiring examples need to be showcased, appreciated, and multiplied for wider impact. All stakeholders, including decision makers, companies, and civil society, must work together and do their part to better support women as《女经济赋权和移民项目负责人 Katia Freewold 女士发表线上致辞。Katia, the floor is yours. Hello everyone, a very warm welcome from Bangkok. It's my pleasure to speak to you today here at the China WEPs Awards ceremony. My name is Katia Freewold
and I'm UN Women's Program Lead for Women's Economic Empowerment and Migration in Asia and the Pacific. I'm glad to know that all the WEPS Award applicants of all the years are gathered here today. And this is truly a reflection of your common commitment and position on women's economic empowerment. It also sends a very strong signal to the global business community because all of you come from different backgrounds and industries, but you share the same goal, gender equality in the business sector. A key focus of UN Women's work in women's economic empowerment is really accelerating gender-inclusive business policies and practices by mobilizing companies to commit to promoting gender equality based on the Women's Empowerment Principles, or shortly called the WEPs, a joint initiative between UN Women and UN Global Compact. And I know probably that everyone here is very familiar with the WEPs, but for anyone that might be new here, I feel the need to very briefly reintroduce the 7 principles that guide enterprises to promote gender equality in their value chains. The signing of the WEPs principles is only the first step of the journey. The most important is what comes after the signature. Your actions have the ability to change the workspaces as we have known them to be, and help women to flourish in their job roles, in their businesses. So UN Women launched first ever Asia Pacific WEPs Awards in 2020 under We Empower Asia to showcase the best practices of exactly these companies and encourage more companies to act. So We Empower Asia was a UN Women program funded by the European Union, aiming to increase the number of women who participate and lead in business in the Asia Pacific, including China. The program concluded in August of this year. And even more, we are excited that the 2022 WEPs Awards are supported also by the Australian government, DFAT, as part of UN Women's and DFAT's broader strategic partnership in the Asia and the Pacific. In our 3rd edition this year of the WEPs Awards, we received more than 500 applications from across Asia and the Pacific. Through this entire process, we have been so impressed by the steps of companies in the region that they have taken in promoting gender equality in the workplace, marketplace, at community level, and especially in these uncertain times where the world has been navigating the significant impacts and complexities brought by the COVID-19 crisis. And the initiatives of the awarded companies in China, which will be announced later, I'm sure you're all very excited about that, so are we. But they have set us really with some great examples this year in the region. I think there's a great opportunity that we jointly have together to advance gender equality in the world of business. And we look forward to continuously working with these enterprises, the government, academia, and civil society to really keep paving the way to advance this path towards gender equality. Promoting a gender-inclusive culture in the corporate environment and in the community is the right thing to do. But it is not just the right thing to do, it is also good for business. It increases productivity, innovation, employee satisfaction and retention. It improves the organizational climate, strengthens the institutional image, and attracts investors, professionals, and consumers, which effectively translates into good business. And it's a great honor to address you today. And I sincerely hope after 3 years that I soon can come to China to meet you all personally, hopefully in the next edition of the WEPs Awards. But for now, I do wish you all a really great ceremony today. And I want again congratulate all the winners and everyone else who has been making a positive change towards gender equality. Thank you very much and have a great ceremony ahead of you. 好，感谢卡铁的精彩发言。接下来是我们万众期待的颁奖环节。今年呢，经过多位资深的外部专家的集体审议，选出了5个奖项类别的获奖者。这些奖项是基于企业现有的一项政策或一项倡议评出的。
这些做法或倡议不一定极尽完美，但这些尝试和努力值得被鼓励，也被更多的公司所借鉴。那么，我们首先要颁发的奖项是青年领导力奖项。本奖项类别旨在表彰在工作场所、市场或社区为促进性别平等而做出重大贡献的青年领袖。他们可能是在所在公司设立了促进性别平等的政策或行动的年轻企业家，促进性别平等和妇女赋权的年轻创业领袖，或者是在各自所在的组织积极推进性别平等的年轻雇员。有请颁奖嘉宾欧洲联盟驻华代表团外交政策实施项目随员项目官员 Andrea Bazavan 为我们宣布获奖名单并颁奖。Andrea 将在线上参与此次的颁奖仪式。Andrea, the floor is yours. Thank you very much. Firstly, allow me to congratulate UN Women for organizing such a powerful and impactful event. I'm honored to present the 2022 China Women Empowerment Principles Award for the youth leadership. Allow me to say that it is a he. He led the revision of human resources policies and procedures, including those relevant to recruitment and promotion, in order to eliminate gender discrimination where it is the most impactful. He has also done an extraordinary work in conducting trainings to human resources personnel with a strong focus on strategies and methods to eliminate the gender bias in the company. Finally, he has set up a gender equality column on the company's social media and strongly, actively conducted campaigns on gender equality in the workplace. His actions truly helped build a gender-inclusive business culture. So allow me to extend our deep congratulations. Therefore, the winner for the 2020 China Women Empowerment Principles Award in the Youth Leadership category is Mr. Yang Yang from the Sustainability Innovation Leader Institution of New Economic Development. Yang Yang, the floor is yours. Thank you, Andrew. Thank you. It's so good that we have a male champion for supporting the gender equality. 那么我们恭喜成都新经济发展研究院有限公司。由于疫情防控的原因呢，杨洋先生没有能来到现场领奖，但是他现在呢应该在线上了。我们看一下，杨洋先生有没有什么想说的？杨洋先生有在吗？谢谢大家。很荣幸能够获得本年度 WEBS 的青年领导力奖项。这一次的获奖呢，是对我们团队包括我在内的小伙伴的一个非常大的鼓励。因为我们一直认为性别平等不是某一个单一性别的事情，而是我们所有人应该参与和努力的一个方向。所以呢，再次感谢大家把这个奖项颁给我们，我们也会继续发挥青年人的力量，推动实现性别平等在内的可持续发展目标等等的相关工作。好的，谢谢您。那我们接下来有一个那个合影的环节，我不知道技术的人员可不可以 ？OK， 好，完美完美。我们的颁奖嘉宾和我们的获奖嘉宾都已经在线上了，来，我们合一张影。再次恭喜成都新经济发展研究院有限公司的杨洋先生。谢谢谢谢。那么我们要颁的第二个奖项呢，是性别包容的工作场所奖。本奖项旨在表彰那些在创建性别包容的工作场所方面有所作为的公司，其中包括采用创新的方法来实现平等招聘，提供灵活的工作安排，满足男女雇员的具体需求，采用变革性的措施来支持男女雇员的家庭责任，以解决不平等的照料负担，以及采取行动加速保障男女雇员的安全和福祉，以加快实现同工同酬，促进妇女的职业发展，提升其在领导层的代表性。有请颁奖嘉宾中国企业联合会雇主工作部主任张文涛女士宣布获奖名单并颁奖。
获得性别包容的工作场所奖项的公司，按得分从高到低，依次是摩根斯坦利管理服务上海有限公司、江苏苏美达轻纺国际贸易有限公司、沃尔沃汽车中国以及合龙香港有限公司。摩根斯坦利管理服务上海有限公司充分回应员工诉求，为员工提供16周的陪产假和26周的产假，并制定了相关的指导手册，帮助员工管理从工作到育儿假再回来工作的过渡，指导管理者如何在这段时间内最好地支持员工。这有助于帮助员工平衡工作与家庭，促进了性别包容的工作场所建设。江苏苏美达轻纺国际贸易有限公司与区政府、区中小学校等单位合作，为员工子女提供了4点半课堂等托育服务，并按照员工子女不同学龄阶段开设特色课程，有助于减轻员工的照料负担。沃尔沃汽车中国为所有为人父母的员工提供24周的带薪育儿假，可在成为父母的3年内休完。为鼓励更多员工，尤其是男性员工休育儿假，沃尔沃汽车加强对这项政策的宣传和解读，将24周带薪育儿假作为全体员工的默认预选项，同时在沟通中避免因使用模糊描述而可能产生的影响。这项政策营造了父母共同育儿责任的文化，也有助于员工更好地平衡家庭与生活。合龙香港有限公司定期针对小组组长及以上管理层开展反骚扰培训，建立了员工匿名投诉渠道和跟踪处理流程，并提高员工对反骚扰政策和相关知识的知晓率。在完善的反骚扰政策基础上，公司近2年增进了对家庭暴力的关注。对于员工关于家庭暴力方面的倾诉，公司会给出问题处理的流程建议，并帮助员工对接当地妇联或公安机关。若公司认为当事人有辅导或医疗之必要时，会引介专业辅导或医疗机构。这些举措有助于创建一个安全的工作场所。注册4位获奖企业。我们掌声有请摩根士丹利管理服务上海有限公司代表上台领奖，以及在线上的江苏苏美达轻纺国际贸易有限公司、沃尔沃汽车集团、合龙香港有限公司代表。请我们的颁奖嘉宾和获奖者一起合一个影吧。好的，请我们获奖企业代表留步。我们的获奖企业代表，请我们获奖的企业代表每人发表1句获奖感言。先从摩根士丹利管理服务有限公司开始。谢谢组委会，谢谢联合国妇女署能够给我们这个奖项，非常非常的荣幸。
多元共融就是 diversity and inclusion， 是我们摩根士丹利全球非常重要的价值观，也是我们所有管理工作的最高指导原则。我们这个价值观得到了公司上下所有部门领导的支持，所以在人力、物力、财力、时间上有大量的投入，为我们的女性员工能够创造更多的平等的就业机会，以及工作生活平衡方面的各种实施的举措，让他们能够有更好的职业发展，同时兼顾到工作生活方面的需求。所以我在这儿也能够祝福所有的女性，特别是职业女性，能够充满活力，内心丰盈，创造价值，与大家共勉。谢谢，谢谢，谢谢。那么接下来有请线上的江苏苏美达轻纺国际贸易有限公司代表发言。大家好，首先非常感谢 WEBS 设立了这样一个奖项，让我们大家可以共同去推动包容性的一个商业文化。同时也非常荣幸能够授予我们公司这样一个奖项，是肯定，更是一个起点吧。让我们进一步的去打开视野，和更多的优秀企业一起，在推动性别平等、提供包容性场所方面共同学习、共同努力。谢谢。谢谢。下面有请沃尔沃汽车集团获奖代表发言。I'm very proud to represent Volvo Cars at the ceremony and receive the award. So it's both a recognition and an encouragement for what we believe in and what we endorse, and what we're doing to support female colleagues and gender equality. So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so much. 好，那么接下来有请合龙香港有限公司获奖代表发言。方及各位企业来宾，大家好。我是合龙可持续发展部门的 Stella 吴，非常荣幸受邀参加此次颁奖典礼，同时也非常感谢联合国妇女署授予合龙 Gender Inclusive Workplace 的这个奖项。合龙是全球最大的内衣生产商，拥有超过33000多名员工，其中女性员工占比高达84%，女性管理层占比50%。以可持续发展作为核心理念的合龙，不仅仅在乎工作场所时的员工，员工的健康快乐是合龙的追求，所以完善了一系列反性骚扰制度之上，我们更进一步选择反家暴作为橙色日活动的主要宣讲内容，所提供的帮助也能更加实用。这个奖项在合龙追求性别平等的道路上起到了里程碑式的作用，极大地激励了我们未来对此做出更多的努力。再次感谢联合国妇女署。好的，谢谢，再次恭喜4家获奖企业。那么我们接下来要颁发的第3个奖项是社区参与和伙伴关系奖。该得奖类别旨在表彰那些通过社区参与和伙伴关系促进性别平等的企业。这些参与包括将性别平等纳入企业的可持续发展战略、企业社会责任或慈善项目，尤其是支持社会组织、国际组织或其他致力于促进性别平等的组织，与其开展合作。本奖项还将颁发给那些通过伙伴关系推动系统性变革的行动，这包括建立与参与多利益相关方平台，以促进性别平等的公司，也包括致力于促进行业内相当数量的公司产生变革的行业协会、商会和证券交易所。有请颁奖嘉宾中国人民大学副教授陆海娜女士宣布获奖名单并颁奖。大家好，获得社区参与和伙伴关系奖项的公司是毕马威中国。毕马威中国发起工科女生未来赋能计划，以项目制学习和竞赛的方式，提供科学、技术、工程和数学 STEM 技能课程指导以及实习机会，推动更多女性进入传统上男性主导的 STEM 行业。该计划有助于打破性别刻板印象，
并缩小 STEM 行业的性别差距。祝贺毕马威中国！掌声有请毕马威中国代表上台领奖。请我们的颁奖嘉宾和获奖者合一张影。再次恭喜毕马威中国，请毕马威中国代表发表获奖感言。这个奖杯沉甸甸的，非常感谢组委会。然后毕马威非常荣幸能够获此殊荣。其实刚才提到，就是包括 inclusive and diversity 包容和多元化，也是我们非常重要的核心价值观。未来我们毕马威也会更加努力，希望可以在赋能然后平等上做出更多的贡献。谢谢大家。好的，谢谢，再次恭喜。那么我们接下来要颁发的奖项是透明度和报告奖。这一类别旨在表彰公司对透明度和性别数据报告的承诺。这些承诺超越了最低要求，力求衡量、分析和报告其在整个价值链上的性别政策和做法的执行情况。这一类别主要为了奖励那些建立了问责框架、制定了目标、持续报告并采取步骤改进其性别指标表现的公司和组织。有请颁奖嘉宾联合国妇女署妇女经济赋权项目组负责人林佳蕾女士宣布获奖名单并颁奖。获得透明度和报告奖项的是普华永道中国。普华永道中国制定了推动性别平等方面的中长期目标和工作计划，并且落实到 CEO 的年度绩效考核中。在季度性别报告和年度 ESG 报告当中，普华永道中国公开了公司各级别性别比例、男女员工晋升率、男女员工培训时长等按性别分类的统计数据。这些举措有利于公司加速推动在性别平等方面的进展。谢谢。掌声有请普华永道中国代表上台领奖。好的，恭喜普华永道啊！请我们的获奖代表发表感言。这个奖杯确实是沉甸甸的，首先非常感谢啊，其实这不是我们普华永道第一次在这个活动中得奖，非常的荣幸。然后这个得奖呢，既是对我们的肯定，也是对我们的鼓励，我们会继续做得更好。争取明年继续得奖，但更重要的还是希望我们能够帮到整个社会，去继续的去宣传我们的这个男女平等，怎么样就有更好的一个包容多元的一个文化，来帮助大家共同的成长。谢谢大家。谢谢，说得太好了！我们需要更多的伙伴来加入我们，来一起推动性别平等的进程。那么接下来我们要颁发的奖项是中小企业奖。该奖项特别表彰为促进性别平等和妇女赋权做出贡献的中小企业。有请颁奖嘉宾商务社会责任协会中国区总监王林女士宣布获奖名单并颁奖。王林女士将在线上接入，有请。大家好，很荣幸能够为获得中小企业奖项的公司上海易驰网络科技有限公司来颁这个奖。上海易驰网络有限公司合作伙伴发起了数字未来，
对在当今的一个商业的形态下面，关于女性在一些对一些数字的一些技能方面的缺失做了一个调研，并针对其结果进行了一个数字技能的培训，以此来提升女性在科学、技术、工程和数学领域当中的一个差别。因为大家都知道，女性在这个领域当中，从性别上本身就是就会有一些那个从起点上就会有一些的偏差，所以非常感谢能够做出这样的一些培训工作。同时呢，上海一驰网络科技有限公司也倡导了领导者在职场中去推进实施多元化的战略。非常恭喜上海一驰能够得到这份奖项。好的，谢谢您。恭喜上海一驰网络科技有限公司获奖。请创始人唐女士来在线加入并发表获奖感言。我们上海一驰网络科技有限公司创始人唐女士。大家听得到我说话吗？听得到，听得到。大家听得到我说话吗？好的，谢谢王林老师。大家好，我是Lady Two Tech 的联合创始人 Jill， 也就是上海一驰网络科技有限公司联合创始人。那 Lady Two Tech 感到非常的荣幸，可以得到中国 WEBS 评委们和联合国妇女署中国的认可，并获此殊荣。那在过去的5年，我们从中国上海出发，身体力行的有仅仅2个人，发展到今天在全球16个城市7万多人的社群，包括新加坡、英国、马来西亚和芬兰。那社群仍然还在不断的这个壮大中啊，一路走来，这个旅程非常的不容易，所以这个奖项是属于所有在这个社群里面贡献力量的志愿者、政府、企业和社群伙伴们。那么在由去年中国科技部会同全国妇联12部门发起的科技创新巾帼行动和措施中呢，我们 Lady Two Tech 相信每个人都可以为这个共同的目标出一份力，让更多的这个中国科技女性能够被看到，然后也可以去启发和影响更多女孩子参与到 STEM 的学习和工作当中来，因为我们相信科技不分性别。谢谢大家。谢谢，恭喜，再次恭喜上海一驰网络科技有限公司。请工作人员帮忙。好的，现在我们的颁奖嘉宾和获奖者，来进行一个云端的合影。好的，再次恭喜以上所有的获奖者，也感谢大家为了推动商界的性别平等做出的示范和努力。那么接下来再次有请各位获奖企业代表、各位颁奖嘉宾及联合国妇女署工作人员上台合影。线上的嘉宾也请打开摄像头。The floor is ours.
好的，感谢各位。那么接下来是知识分享环节，有请原妇女研究所副所长刘博宏老师来跟我们讲一讲性别和性别平等。欢迎刘老师。